Hello，大家好，我现在在北屯区的那个眷村文物馆，然后这边是他们室内空间，然后可以看到，看这边还有没有巧思，然后做的一些布置，然后这边有一间就是菲律宾果室的部分，然后这边呢就是贩卖一些文物啊，以前很怀念的有没有，就是字典啊，然后还有一些小商品，手工陶。然后跟一些花露水等等，看洗衣皂是不是超可爱？然后这边还有卖以前干嘛点，就是会抽签的部分那样。然后来看哦，这边有一个猛男店长，哇，还蛮帅的。然后隔壁就是菲律宾果室那样，好。然后到户外去走一走，这边很漂亮哦。然后这边还有一个以前很复古的富可达，然后这边就是餐厅的部分跟入口处，然后再来我们来逛另外一间很漂亮的，就是以前的文物都是展示在这一间哦。然后它这边还有一个可爱的打卡点，就下雨的，就是雨落那样子，就是以前就是眷村的文物。